知道生章鱼啦。其实来泰国看海，真的不一定要去最热闹的地方。今天这条路线非常适合有充裕时间想来泰国体验慢节奏的人。离芭提雅不远的邦散，真的就是这么一个让人慢下来的海边小城。这里没有太重的商业气息，本地人也超多，大家就在这里铺张席子就能吃上聊个好久。城区的邦散 Toshin， 一个微缩的日本街，全部都是日本元素。对于我这种没有去过日本的，我来的第一感觉真的只有惊讶，确实就是动漫与日剧里的那种味道。虽然走完一圈可能只要10分钟不到的时间，但是给我的体验还是不错的。午餐我选的是进门的第一家日料店，超大超厚的猪排便当，分量满满，鳗鱼饭也很不错。环境的加成让我感觉是那种在曼谷没有吃到过的味道。这个城市的另一个特色就是 fish market， 它不是那种非常传统纯批发型的鱼市，反而更像一个日式风格包装过的海鲜美食市集。一边是新鲜海鲜和现做小吃，一边是很强的日式街景氛围，适合边逛边吃，也很适合拍照。但是更重要的，我人生目标的活章鱼和生鱿鱼在这里一次性都吃到了。活章鱼在泰国其实不算常见，但在这里的真的很新鲜，越嚼越能感受到它那种 Q 弹爽滑、带点黏润感的层次，尤其是章鱼足部的位置，口感会更紧实一点，还会带一点会吸住舌头的轻微触感。总之就是夯。我圆梦了，兄弟们，我真的圆梦了。算好这个时间，来到他昌，这家更像是把海边餐厅、beach bar 和咖啡空间放在一起的地方，非常适合傍晚来放松、吹海风、拍氛围照的海边据点。特色鸡尾酒和特色菜都挺棒的，晚上还有 club 演出，特别适合约会和度假放空。总的来说，邦散给我的感觉就是这不是一个让你赶行程的地方，而是让你重新找回度假感的地方。